全国进入三级警戒，花莲知名景点台糖光复糖厂冰店，从民国40年开卖到今天，有超过一甲子的岁月，几乎是全年365天天天开门营业。但是为了配合政府防疫，首度关门。20号起，园区贩卖区、餐饮以及旅馆区都暂时不对外营业，避免疫情扩散。从民国40年开始，不分四季天天开门营业的台糖光复糖厂冰店，现在却只有麻雀三五成群，不见买冰吃冰的人潮。糖厂经理林祥珍除了是自嘲门可罗雀，其实最主要还是因为要做好防疫措施。观光糖厂的园区呢，整个暂停营业，包括冰店、旅馆、商店街，全部都暂停营业，以防止这个。疫情的扩散，因为我们是从20号，就是今天开始哈，一直到28号，是我们休园的期间哈。台糖光复糖厂冰店从民国40年开卖至今，有超过一甲子的岁月，不论晴雨，每年365天天天开门营业。这一次因为疫情严峻，特别配合政府的防疫，冰店首度拉下了铁门，连同进驻的摊贩业者也都配合暂停营业。其实我们冰店是从民国47年就开始有了，然后但是整个光糖厂的园区呢，是从91年转型以后开始哈。以前都是营业365天，从来没有一天是关闭的哈。那这次因为疫情严重，所以我们第一次有休园的动作。配合全国防疫三级警戒，台糖光复糖厂从20号开始，全区暂时不对外开放营业，杜绝疫情扩散的可能。而花东区处经理林祥珍也进一步表示，暂时休园期间也将进行厂区全面大消毒作业，彻底做好园区的防疫工作，以待来日。记者石玉兰光复采访报道。